美国防长3次需求对话接连遭仍如此狂妄，谁给的定心丸？美内部敲响了丧钟，要找日本算账。敬请关注本节目，了解详情。据悉，奥斯汀至少3次提出要求和中国中央军事委员会副主席对话，都遭到中国拒绝。借由这一事件，美国各大媒体近日开始大肆炒作中国对地区安全稳定构成挑战，是国际秩序的破坏者，还真是有意思。在外交过程中，官员与官员之间的对话是讲究平等的。美国国防部长要跟中国对话，也应该与中国国防部长进行对话。要求与中国中央军事委员会副主席通话，什么意思？这样无理的要求，中国当然是拒绝的。哪怕是在致电3次的情况下，此举也属于违背了基本的外交礼仪，中方都有足够的理由拒绝。这样超过外交礼仪不对等的要求，美国根本没有资格提过高的奢望和要求。平等对话，就连稍微了解的人都知道，身为美国国防部长不可能不知道。这么说来，奥斯汀很可能是故意的。值得一提，此前针对中国不断崛起的担忧，奥斯汀在一次演讲中表示，美军不能满足于自信拥有世界上最强的武装力量，尤其是在面对美国潜在对手处心积虑想要削弱美国优势的时候。此外，美国政府有意通过国防部长奥斯汀对日本和韩国进行访问。奥斯汀声称，此次访问就是为打造牢固的美日同盟，打造对中国的军事威慑。说白了，访问的目的就是美国对中国发出明确信号，拜登政府已经将崛起的中国视为最大的敌人。而对于日本来说，美国的主动靠近正中该国下怀，日本本就希望能够登上美国的战车。鉴于中国如今在经济、外交以及军事上的地区影响力，日本内部早就充满了挫败感。奥斯汀无异于给了日本一个信号，让该国有了我又行的错觉。于是奥斯汀访问日本，日本哪有不卑躬屈膝跪舔的道理？话说回来，美国怪中国不搭理人家国防部部长，可美国打破外交默契，通过舆论炒作一副中国不愿意缓和中美紧张关系，责任归咎于中方的样子。倘若美国真的诚心缓和两国关系，就不会不遵守外交礼仪。美国此举就是在向中国施压，这样一种贼喊捉贼是没有对话诚意、极度阴险的做法。3次吃到中国的闭门羹，奥斯汀还如此狂妄无知。结合上述所说，不难看出是吃了日本给的定心丸。日本的跪舔让奥斯汀飘了，可其却忘了中国本就不是日本，想居高临下跟中国对话，中国人绝不吃这套，反而很可能遭到中国强烈的反击。在此背景下，美国内部早就敲响了丧钟，美国这是在作死，甚至以美国人的性格，很可能会把锅甩到日本头上。毕竟，谁让日本的跪舔让美国找不到北了？美国模拟入侵18次全败，台地区保不住了，美国该收手了。中国将有6个航母战斗群，国人声称统一这天不会远了。敬请关注本节目，了解详情。完了，台地区保不住了。近日，五角大楼得出这样一个言论，声称在对解放军入侵台地区进行了18次模拟防御后，美军失败了18次。在当前台海局势越发紧张的背景下，美军进行模拟入侵实际上并不是什么令人意外的事情。可奇怪的是，为什么18次模拟入侵美军全败了？众所周知，美国拥有目前世界上最强大的军事力量，尤其是海军实力。如今怎么会发生18次模拟入侵全败的事情？美国确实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军事力量，但却仅仅适用于全球，并不适用于区域。6月1号，德国相关媒体就发表了一篇原题为《21世纪的海上强国》的文章。文章中显示，中国已经拥有世界上最大的海军，这种发展趋势甚至将美国海军挤到第2的位置。然而，中国仍计划让海军发展更进一步。就拿海军舰艇的数量来说，不断下水服役的舰艇让中国成为现在的世界第一。这是自2战以来，美国海军首次让位其他国家。近130艘现代驱逐舰、轻型护卫舰和护卫舰是中国海军当前的核心。此外，60多艘舰艇中有1/5是核动力潜艇。包括这些在内的，今天的中国国旗下共约360艘舰艇组成了一支强大的舰队。而向来作为美国海军门面的航空母舰，也将随着时间的推移不再是该国的优势。就如德国媒体所言，未来中国航母数量将会增至6艘，世界上第2大航母舰队届时将会由6个航母打击战斗群组成。西方不应该低估中国成为军事超级大国的决心，同时也不应该低估中国维护国家主权以及领土完整的决心。
且不说美国没有任何资格保护台地区，就算有，也不过是在加速两岸统一的速度罢了。以中国如今的发展，收复台地区不过是时间问题。任何国家都休想把台地区从中国分裂出去，尤其是美国，不断向台出售先进的武器装备，帮助台方训练军队，拉拢多个国家，试图将台海问题国际化。美国搞出这么多动作，到最后终究是白费，模拟18次都失败了，这已经是在告诉美国该收手了。在中国家门口，美军根本没有任何希望获得胜利。当然了，得出美军入侵失败，台海保不住的结论，我国人实际上并不意外。为了两岸统一，大陆一直都有在积极备战，增加反介入能力。加上中国正在崛起，离世界舞台中央越来越近，未来的航母只会更多。至此，可以明确的是，大陆收复台地区不仅只是时间问题，而且就如我国人所说，这一天不会很远。还是希望美国能够早日清醒，不要再做无用功，不然必定会遭到中方的猛烈反击。五角大楼发布报告，美军去年仅杀死23名平民。为何美军这份报告遭到全世界的唾骂？美军究竟干了什么？根据法新社报道，近日美国五角大楼公布了一份报告，报告声明，美军在2020年的军事行动中导致平民死亡约23人，受伤约10人，而这伤亡人数是美军在包括伊拉克、阿富汗、索马里、也门、尼日利亚等国执行军事任务时造成的。其中死亡人数最多的是阿富汗，美军造成了20名阿富汗平民死亡。此外，报告还指出，美国国会已经拨款300万美元给五角大楼，用于赔偿美军行动中伤亡平民的家属。然而，这些钱至今一分未赔。而五角大楼的这份报告一出来，却引起外界极大愤慨，遭到全球唾骂。很多人认为美军故意掩盖自己的罪行，被美军杀死的人数远不止23人。还有很多国际机构也提出质疑，像国际监察机构 Airwatch 表示，根据他们最保守的估计，美军2020年的行动至少造成了102名无辜平民被杀，是美军统计的5倍。另外，联合国驻阿富汗援助团也反驳，称以美军为首的联军，但是在阿富汗去年就至少造成了当地平民89人死亡，31人受伤。就连美国民权联盟负责人在听了五角大楼的报告后，也愤怒地表示，显然五角大厦对平民伤亡的调查与认知不足到可悲的地步。而外界认为，美军恐怕只会统计他们地面行动中造成的死亡人数，因为证据确凿，而更多的平民可能死于美军的空袭，美军是不会主动调查此事的。像 Airwatch 在2017年的4月份的一份报告中就指出，光是当年的3月份，美军对伊拉克与叙利亚进行了多达434次空袭，造成了至少1782名平民死亡，而这些数字却极少被西方媒体曝光。另外，不要忘了，这些还是直接死于美军的枪口，更多的人虽然不是被美军直接杀死，但也是美军造成的。美国布朗大学在去年9月11号发布了一份关于911事件10周年报告。报告指出，自2000年911事件以来，美军对外发动战争，至少造成了3700万人沦为难民。这还只是个保守数字，实际上美军造成的难民人数可能高达4800万到5900万。这些在美军的轰炸下沦为的难民，可能有几十万到上百万人在逃难途中遇到意外而死亡。比如此前让全世界痛心的叙利亚小男孩尸体被冲上海滩的照片，能说和美军一点关系都没有吗？如今，美国打着民主灯塔的旗号，在全世界搞军事行动，所造成的灾难无法估量。然而，还有一些公知认为，美军是为维护全球正义，甚至认为美军虽然在我国周边大搞自由航行，但我们不需要过于激动。然而，美军所到之处，从来就没有什么正义可言。